板桥大圆百的员工爆出有确诊的消息，但是有员工就踢爆了百货，没有在第一时间就通知他们是要停业的，还一度坚持他们要继续的开店营业。那么公司一直都没有通知到底要不要去上班，所以很多员工他们还是跑去了，但是最后就是被困在里头。现在员工非常的生气，灌爆了脸书，痛批百货为了要赚钱罔顾客人还有员工的性命。不过对此大圆百也回复了，他们说公司是以开业为目标，希望员工能够谅解。板桥江翠筛检站人满为患，万头攒动，挤满大圆百快筛的员工。附近的联合医院也没好到哪去，排队快筛的人大排长龙，拐了好几条马路。板桥大圆百爆出有柜姐确诊，但员工却踢爆快筛站才是群聚最大风险，更痛批公司罔顾人命。他们根本不把员工的性命当命啊！很早就知道监护有确诊的，那为什么你还要坚持要开店营业？应该是要停业个3000做整栋的清消，可是他们并没有，你隔天就想着要开店，他们就是死要钱。不能开，你就是要从员工身上挖钱。员工愤怒直破表，表示28号爆出确诊首日，明明看见公司不让顾客进入，却迟不公布有人染疫，直到1个半小时后宣布停业才知道，却还要员工留下，大家人心惶惶。最后好不容易放人离开，却要大家缴900元快筛速件费，但如果拒绝，隔天拿不到阴性证明，空柜还得被罚钱。怒批公司从头到尾罔顾员工权益。你虽然要待命，然后现在又说不营业，好像也都只有消毒到一楼而已，不能保证说2、3天没有去其他楼层。直到事发第二天，百货迟不通知停业与否，有的员工跑去等不到阴性证明，只能在外头苦等，进去的员工却也没法开业，百货一句话要他们待命，里外全受困，甚至还提出下午营业让员工内部消费。中午竟从脸书公布停业，员工看了才得知消息，直到1点半终于肯放人，而准备好的食材也只能自行吸收。里面的员工就是骂声连连，规模这么大的处理事情还这样子，为什么会有一次从没有出来对百货来宣布一些相关事宜，好像有点被忽略吧。我们公司是以预期要开业为目标，所以专柜人员应该都会知道，可能会要稍等一下下。百货柜姐确诊，后续处置疏失连环爆，员工仿佛成了企业与政府的人球，他们只盼钱要赚，也得顾顾员工与顾客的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另外要提醒台北市地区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留意了，因为昨天新增了两名的这个本土案例，其中有一名个案他是7月23号的时候从美国入境的，那么8月28号因为他要准备返回美国自费采检 PCR 却是阳性确诊，那么卫生局在29号晚间也公布了个案的足迹，除了三创生活园区以及光华商场之外，现在还增加了家乐福重庆店，那么卫生局正在比对疫调的资料以及确诊者电信足迹，预计今天的时候还会持续的公布一些相关的足迹资料。那么这名个案的接触者以及风险对象已经完成采检有38个人，其中34个人都是阴性，还有4个人在等待报告结果。另外除了台北之外，要看到新北市三峡区有昨天呢有一起家庭的群聚感染，而且10个人都确诊了。那么对此新北市长侯友宜他就表示，这个家庭呢他们一共12个人，其实他们都是住在一起的，那么因为居住的环境比较拥挤一些，现在除了1名2岁的孩童没有感染之外，其余的成员通通都是染疫了，而且他们的确诊个案这个 CT 值几乎都是大于30，所以应该是已经不具有传染力，但是就研判这一起应该是旧案。三峡有10个人，这里面他最重要的是有家庭的群聚，那这家庭的群聚，我来用一张表来先跟各位说明一下。12个人全部住在一户里面，这12个当然是我们的居家隔离对象。这里面可以讲，我们这一家人10个 CT 值都几乎大于30，应该都已经没有具有传播力。更重要，他们事先都无症状。可以讲是已经有一段时间已经无症状，所以我们研判应该是旧案，几乎没有传染力。那是那个家庭的群聚，就刚刚我们今天最多的一个案例，总共在这里面有10个个案，有10个个案，那都是同住的家人，同住的家人。
那因为这两老 居住上比较拥挤，所以整个家庭都已经受到大家都有感染到，其实好像有一位小孩没有，那其他都有感染，大概从两岁到四五十岁的 都有。家庭的群聚的案件都在家庭里面感染的了，家庭的群聚不会说我去上班了然后就发生了家庭的群聚，不会啊，都是回到家里面，我把病毒带到家里面传给家人，所以在里面就注意说，那在家里面居住的环境里面大家怎么样稍微互相注意，那注意要怎么注意，那就个人每一个人在外面的时候不要把病毒带回家，那这个事情跟在外面一起吃饭这情形是两回事，家庭群聚多就是有人把家里面的人把病毒带回到家里面去，大家生活在一起，那必然就会产生家庭的亲密的感染，那家里的居住的环境的间隔越紧密，那当然感染的可能性就会越高。好，另外我们来看到捷克捐赠我国的30000剂莫德纳疫苗，在昨天下午是运抵了桃园机场，而预约接种平台在从前天下午开放 BNT 疫苗意愿登记之后，到昨天下午已经累计了有将近300万人都去登记 BNT 疫苗，更有将近100万原本就只有选择莫德纳的人，现在也纷纷跳船了。不过只有选择 AZ 的人，目前还没有办法加选 BNT 疫苗，最快可能要等到9月11号才能够选填 BNT。所以这批 BNT 疫苗最快是这个礼拜就会到货了，那么指挥中心就规划是让学生族群可以先来施打，所以12到17岁已经优先造册施打，那么18岁以上开放意愿登记，但是民进党各派系打却是开始下指导棋了，认为应该要放宽到29岁，甚至呢大学生啊研究生开学之前也应该都要打到疫苗，那么蓝营就怒轰根本就是见风转舵，又在骗这些年轻选票。200万剂 BNT 疫苗都还没来，民进党各派系就出来抢攻，指导指挥中心如何分配疫苗。英系立委先发难，呼吁让18至20岁的年轻人也能同步优先预约接种 BNT。没多久，新系立委也接力，应该放宽到29岁，并从18岁往上施打。郑国辉立委则喊出，开学前应该让大学生、研究生都打到疫苗。家长的担忧也不无道理，开学前没有办法打到疫苗，就会担心跨线是移动的群聚活动的风险。 BNT 所以我们就已经定案，它并不是说没有排到，那其他的要怎么施打的整个计划目前我们还在讨论中，你定的都赶快进来，赶快去催货，不够赶快加定，而不是这边这个像派系纷争抢夺资源，事项很难看了。年轻人迟迟打不到疫苗，产生相对剥夺感，现在绿营各派系却出来蹭，在野党怒轰根本是为了年轻选票。现在呢发觉要进来立刻见风转舵，哦，什么这是政府跟民间一起努力的结果，哇，这华丽转身哦，脸皮真厚。以前你极力阻挡，现在进来就极力抢攻，不但抢攻，还去抢那个分配权，要希望讨好年轻人。年轻人哦，不是笨蛋，不要忘了我们社会最中间劳动力的主力的年轻人，30、40岁这批年轻人，他们等很久，甚至自己强调，他自己好像是一批可歌可泣的韭菜。民间去买去催的 BNT 疫苗，绿营派系出来收割抢功劳，发家弯过的又快又急。这些绿营民代们若能早一点替民众请命开放 BNT， 或许就不会有800多人因此丧命。记者林欣欣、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所以现在呢，国际疫苗慢慢的要到货了，但是难道现在爱国手臂出现了退缩潮了吗？因为高端疫苗开打之后5天就已经发生了有6个人疑似死亡的案例，爽约率现在飙升到了18.5%。而新北市有一名诊所的医生，他就发现了28号 BNT 开放登记当天，原本呢是有将近60%预约要打高端疫苗的民众，瞬间就人间蒸发了。那么也再次证实，有了 BNT 以及 AZ 疫苗可以选的话，高端疫苗的施打率就会快速下降。28号下午2点开放 BNT 疫苗登记，短短3个小时，近200万人登记。新北市板桥一名诊所医师观察到，就在当天，高端疫苗则是爽约率暴增，直呼果然 BNT 到货和下一轮打 AZ 消息出来，今日午后高端报到率剩40%，等于有60%预约人数蒸发。第三天80个人有13位没有来打，但是20%，有可能几个，第一个是因为高端疫苗打了有死亡的案例，
那大家心里会紧张。国产救命神针高端疫苗开打后，陆续传出接种后死亡案例，包含桃园市两名男子、基隆市一名女性、新北市两男一女，等于高端开打不到一周就有六人死亡，间接导致原本的爱国守备出现退缩潮。来看看最新统计，高端疫苗爽约率从开打首日7.2%一路往上飙升，开打五天后27号爽约率高达18.5%，将近1/5，越来越多民众放弃打高端，这样的现象指挥中心做出回应。缓步的下降中，好，那原因还是一样，好，一些不良事件的心理上的一个影响。那另外就是好像有 BNT 或其他的疫苗会进来，也影响到它整个的施打率。比起高端疫苗 ，BNT 和 AZ 显然更抢手，毕竟大部分国人对于成为国产疫苗第三期实验白老鼠，能免则免。记者谢宏儒、杨翔于 SNG 台北采访报道。